听说工程师一天工作当中骂客户的字数会远远比 coding 的行数还要多。我觉得还好，就是我觉得还好，但是有可能差不多。差不多。我觉得不是骂客户，有的时候是规格开不清楚，我也会觉得很阿杂。找到自己想要做的东西，让我身边的人都过得很好。只要够快乐，我觉得你就很成功。嗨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志祺，欢迎回到强求我朋友。说到软体工程师大家都常觉得他们的薪水很高，但这个行业真的有这么吃香吗？与全球的其他国家相比，台湾的软体到底算强不强呢？那为了深入了解这个台湾的软体业以及软体工程师的生存状况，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是我软体业的朋友 Sparkful 创始人陈威凡。那强者我朋友强在哪呢？首先，陈威凡2012年创办 For Desire 后改名为 Sparkful。那这10几年间呢，威凡带领团队将游戏玩法融入程式设计当中，打造出了像是植物保姆记账程式、Walker 等等的热门软体。目前呢 ，Sparkful 推出的程式在全球有3400多万人使用。而今天的访谈主题呢，也是我们会员投票选出来的题目。那我们会来问问威凡台湾软体业的发展现况，以及软体工程师的工作秘辛。不过在开始之前，先让我们进入工商服务时间。科技日新月异，社会不停的变化，你的孩子准备好迎接未来挑战了吗？芒狗狗系列绘本用台湾在地故事培养孩子进步的品格和素养，帮助孩子建立适应未来的能力。专为3到6岁孩子设计的故事内容，将孩子熟悉的日常化为故事情境，让他们轻松找到连结，更好将观念应用在生活当中。绘本套组的丰富主题，涵盖了儿童阶段性发展所需，给孩子和家长全方位的成长支持。书内皆附有由专业顾问撰写的亲子共读指南，让即使是忙碌的家长也能够轻松的和孩子展开有趣的成长对话。现在官网购买绘本套组呢，通通68折全网最低价，还享有未来新品7折以上的优惠。输入我的折扣码积极推荐，全站产品还能够再打9折，赶快点击资讯栏来了解一下吧。OK， 那我们就请威凡先跟我们的观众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parkful 的 CEO Taco。好，那为什么会找威凡来呢？就是因为我还记得以前我们去那个台科大演讲，然后我就整个被 Taco 就是虐爆，就真是觉得哇，这个人讲话好好笑，然后又很有逻辑，然后又给我很多的启发，所以我就那时候反正就记住，然后后来你做了很多 app， 所以我们就有一些交流这样子。对。那但是刚刚讲这么多，就基本上是一些我自己的想法。我觉得威凡强不强呢，还是可能要交给观众自己来判断。所以为了要提供大家一些标准 ，OK， 我觉得我们可以来玩一个快问快答小游戏，就先来看看你对于软体行业到底有多了解。好，第一个，说出3个典型的工程师的特征。我觉得第一个工程师相对理性吧，比较容易不小心忽略，比如说一些感情上面的问题啊。第二个就是说，通常工程师刻板印象就是他的人际关系会比较不好，跟扣相处久了，扣其实说到底就是数学，那数学通常可以找到一个最佳的等式，可是人不是这样。第三个就是我觉得工程师比较习惯就是会问问题，那很容易就让人家觉得好像他在质问这样的感觉。好，那再说出3个用过最烂的程式。餐饮店出的 app 所以我先想到2个，第一个它叫 Percent， 第二个是那个肯德基跟双响 PK 双响，对，我觉得这很难用。第3个我自己想到的是我们自己家的一些内部在使用的一些函式库啦。听说工程师10个人里面9个秃头，这是真的吗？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我认识的工程师，现在的工程师其实蛮在意外观的。像我们公司的工程师10个有9个应该都有去健身房运动。听说工程师一天工作当中骂客户的字数会远远比 coding 的行数还要多。我觉得还好，就是我觉得还好，但是有可能差不多。差不多。我觉得不是骂客户，有的时候是规格开不清楚，我也会觉得很阿杂。因为我们如果要解复杂问题的话，其实被中断其实是一件很阿杂的事情。就有点像潜水，如果要解个很复杂的问题，我们就要潜水潜到很深。那不管是中间被客户或是被 PM 中断，或者是强迫你浮到水面，或者是你发现那个规格写得很不清楚。就是你明明就要捡到下面海底的宝藏了，但却得浮上水面捡个东西再下来，你就会觉得干嘛浪费我人生，有点生气。好，在程式语言是有鄙视链的嘛？就是会哪一种语言的工程师最赚钱？我觉得绝对有我觉得这有点相反，并不一定最流行的语言薪水最高，反而是因为有一些很老的code需要有人维护，但是现在新的人不学这个语言了，所以那个语言的工程师的薪水反而变高。而且因为维护是一个净利，老实说真的是比较高的一个部分。对，但是薪水跟鄙视链我觉得没有一定相关。Programming 它是一层
一层的。很多拿来做应用的工程师，他可以直接用比较高阶的语言去做一些很多的应用。其实我觉得没有对跟错，或是哪一个比较高级，但是就是大家还是会鄙视链就是这样来的嘛，就是越靠近机器的，会越鄙视靠近高阶语言的人，因为通常就是越靠近机器的语言，其实越难读懂。最后一个问题 ，Sparkful 的哪一个产品是你自己最喜欢的？我自己最喜欢记账程式，我觉得最主要是因为它是台湾比较多人在用的，这也是我在台湾路上最常看到的，所以最喜欢。我觉得还是有个情感连接。作为一个每天都在 programming 的人，就是看到真人这件事情，还是会让我们蛮多感动的。就是有人真的在用你的东西，然后这样的东西真的可以带给他一些人生的改变。在每天跟机器工作的时候，看到人这样子的。对，这样会给你很多力量。对。那既然说到就是你们做过这些产品，我很好奇，就是做一款这样的软体，它到底是多少钱？烧钱吗？基本上因为软体是脑力密集产业嘛，所以基本上都是薪水比较多。以我们的产品形式而言，当然大部分都是工程师、设计师、PM 这样子一个开发者组合的一个薪水组合。钱这个问题其实就要看产品的大跟小。这个我觉得我们的产品比较难回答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产品都活了7、8年、8、9年，然后我们最老的产品活了11年嘛，对，所以当然中间会有一些维护的成本、开发的成本，需要一直维护的产品，它的规划方式就不是只算研发费用而已。对，但是如果今天是做游戏通常鸦片就 deliver 出去，一个软体多少价值是很难规划出来的，所以我们通常都用人月去估。我们要今天开发一个 app， 那我们要多少人月去估它？然后估完之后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就是说我们大概会维护它多久？我们会去维护它，还是会一直 release 它的新的功能？一个软体多少钱？我觉得是很难估的。那我比较会估的是，假设我今天要开发一个新的产品，我有个 idea， 我有多少时间一定要验证它？如果不行的话，我就要把它抛弃掉。以我们是服务型产品而言，我们现在基本上也是以订阅为基础。我们主要2个收入就是订阅跟广告，基本上这2个收入都是蛮容易可以算出所谓的 recurring revenue 的，每月经常性收入嘛。那再用这个经常性收入去估说我们现在可以做什么事情。以你对于台湾这个行业的了解，你觉得软体工程师算是一个高薪的职业？我觉得还好因为其实软体工程师分很多种嘛，我觉得看你怎么看。跟餐饮业比，我觉得算，因为餐饮业的人真的相对比较跟设计师呢？跟设计师的 range 就是一个3级跳嘛。如果你是精英设计师，那设计师的天花板就更强啊。我的设计师泛指，比如说你说厉害的建筑师好了，你说最厉害的平面设计师 program 这种等级的，那他的收入一定是工程师的很多倍，因为设计师有设计师的影响力嘛，它是不太一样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设计师的密室分布是一个 exponential 这样子的感觉。我觉得工程师比较没有这么 exponential， 但还是有 exponential 因为一个厉害的工程师可以是普通工程师的10几倍的能力。就是如果说看产业别比的话，当然它跟某几个产业比，平均起来可能一定还是有差。但是蛮多那种工程师是可能跟我以前一样，就是对软体有兴趣，但是非本科是这个，所以这样子的工程师入门的时候的薪水就一定没有那么好。可是工程的好处是，我觉得这几年软体是在网络上非常容易自学的东西。大家会在里面一直 contribute 贡献很多的东西。我喜欢一个 GitHub 的专案叫 Build Your Own X， 你可以找到任何一个东西，然后你就把它弄起来， fundamental 的教你怎么样从头开始做。回到薪资这一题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今天是单笔 Junior 的薪资，你是本科系毕业的薪资，我觉得一定会比较好。那非本科系要转行，我今天很想要当工程师，我觉得你没有办法期待说你一开始拿到的 pay 就会非常非常好。到了后期就会变成是比大家在解复杂程度的能力了。因为工程师到了中后期，除了你的软体实力一定要很强，你对你的技术掌握度要很好，再来就是说你能不能够听懂实际上的问题是什么，然后提出最优雅的方案。我用优雅这个字是因为今天如果要解决一个问题，我当然也可以提出一个非常复杂的解决方案。那这个非常复杂的解决方案解决这个问题之后，可是很难维护啊。那我们就不需要这样的解决方案嘛？因为如果今天是解决一个困难问题，然后用最复杂的方案来解决的话，那我觉得是相对简单的。厉害的工程师是可以去思考说哪些地方是他真的需要的，他不会过度设计。你要如何去拿捏？就是说，我今天我这些东西是要预留，我这些东西其实不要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优雅的东西。另外我还有听说一件事情，就是软体工程师的竞争是很激烈的，就是你现在也会这样觉得吗？我觉得所谓的竞争激烈倒不如说是因为软体的推陈出新速度很快，所以会很容易觉得如果不学新东西的话会被淘汰。比如说这几年大家都在谈 AI 啊，对，然后就会觉得好像我们 App 里面没有 AI， 好像是不是就被 AI 取代？就是会有这种担忧嘛。追去了解，我觉得是好事。trending 的东西在出来的时候，当然会很吸引人，可是
就是要去评估说，这东西是不是真的有需求，然后我要利用它，我要怎么利用它，然后怎么样移动过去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也很有趣的东西，就是除非你的根基础打得真的很不深，不然我会认为其实软体是很单纯的东西，因为所谓的软体荡到硬体上面就是一堆逻辑闸而已。但是它其实都可以拆解为简单的问题。我认为软体不是魔法，因为它不是魔法，所以一定最终都搞得懂的。其实你花时间研究，然后认真的看完论文，认真的看完一个别人的 library， 或者是读它的原始码，你最后一定看得懂的。对于一个基础好的人来讲，这样新技术的相似性其实是蛮高的。他并没有需要花很大的 effort 去跨过这个山谷，他可以很容易就过去了。那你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尤其是这个职业的过程当中，会很爆肝，或者是经常需要加班吗？这样讲，我们自己是因为我们开发自己的服务嘛，所以时间是比较容易自己掌握的。那当然，我觉得在软体业比较容易加班的状况，我听过最容易有的当然是有客户的状况。因为你客户如果需求改变了，当然就只能应付规格变动。那去加班做修正。如果是服务型的话，以我自己的经验，我前几年蛮常加班的。比较常加班的状况是，我们的伺服器或是我们的服务出现例外的时候，比如说今天假设大家应该不会想要晚上10点要记账的时候，突然就不能记了，对，那我们的客服就会爆掉嘛，那这样就会有很多的负担。那这种情况你就会需要去处理，所以它会有一定程度的，有点像是 on call 的感觉。然后我们的产品又是24小时的。就是说，我们有超过一半的使用者在北，对，我们要睡觉的时候他们起床了，然后我们起床的时候，记账程式的使用者起床了嘛。哇，这个做全球化真的是压力很大。刚开始创业前5年的时候，比较容易有这种状况，就是你一定要去修，因为你真的不想要你的服务坏掉，对，然后影响到使用者，因为这样各种评价都会有影响。那这几年比较少，是因为我们的自动化测试慢慢比较完整，软体自己检查的能力会比较强，自我修复能力会比较好。这让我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有人会说，工程师到了可能40岁左右就很容易中年危机嘛，容易被裁员啊，被新人取代。但是你刚刚讲的这些事情，其实反而是在讲说，因为你有了这个经验，所以其实不容易。回到我前面讲的论点，就是说他的基础能力好不好？我会觉得工程师基础能力好，就是在不同的技术之间转移，其实是没有这么困难的。你看这几年很多新的语言，比如说 Rust 很红，所以很多的软体就改用 Rust 开始做编译。Rust 很难学嘛，我自己看了一下，我认为没有这么难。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工程师其实是经验累积的，因为如果我们单看技术能力的话，那工程师跟所有的职位一样，技术能力是会慢慢累积的。比如说我今天假设是设计师，我们假设讲他的不管是构图还是插画能力好了，他在前10年的时候一定是累积最快，到后10年的时候还是会累积，可是我觉得一定不如前10年来的快了。对，那他会多的是什么？他会多的是比如说他对客户的了解，他对人生的体悟，他对复杂问题的排解方式，他对于什么情况下要提出哪一种绘图风格，哪一种构图方式的各种了解。它是让整体专案变顺，但不一定是在技术方面的变顺。对，我认为资深的人在处理的问题是像这样子的。那我觉得工程也是一样的啊，就是在前10年的时候，你一定花很多时间在学习语言的基础知识，可是你到了比较资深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说，其实我们今天要怎么样设计这个系统，它的架构应该怎么样。如果是这样子的逻辑去思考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资深的工程师反而有他的能力在，不是这么容易被淘汰的。那讲到裁员，就是因为最近的这个全球科技公司就有陷入一些裁员潮，对啊，尤其是工程师，他们被裁非常非常的多。台湾有这样子的状况吗？有啊，我们自己公司就是。那最主要的原因在疫情的时候，我们的产品是一个 worker 嘛，出去走路，疫情就没得走路了嘛，对，那记账也受到很大的影响。那在疫情的期间，其实我们的 user base 是受到大量影响的。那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你只能这样子应对。我自己当然是画了自己一条线了，就是说我公司的现金到了哪里了之后，就一定要做这件事情，你再痛都一定要做这件事情。因为我自己给自己的说法是，跟一群公司的团队成员跟着你赌博，我觉得好像不是一件值得做的事情。那我们不要进入赌博的状态，所以我一定得执行这件事情。那当然裁员的过程是痛苦的，可是这也是一件没办法只能做的事情。对，那我觉得大概是这样啦，你还是会有一点不想要面对自己犯的错，因为无论如何，我们都知道说，今天会走到这一步，当然有大环境的问题，但一定也有你自己没有办法面对这个大环境。因为我想象这样，如果真的很厉害的话，这大环境怎么着，应该还是可以。真的吗？就是、我不知道啦，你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啦。我可能让我内心深处还是会觉得是我的能力不够，所以没有办法克服这样的问题嘛。这个就是要自己去克服。
对，那我自己的做法当然是找一些朋友聊啊，找一些前辈啊。就是你觉得台湾的这个软体产业它的发展到底是算怎么样？在全球算是强的吗？我觉得不能算是强的。OK， 因为台湾毕竟大部分的人才还是在硬体上面嘛，对啊，因为毕竟我们的硬体制造业是非常非常非常强。我觉得全世界最强的软体还是在美国啦，这个我觉得毋庸置疑。这个强到底要怎么样感受它？第一个是说，还是可以讨论人口基数的问题，因为你今天如果不讨论中国好了，今天在台湾开发软体，如果你不提供英文版的话，那你很难去把你的产品推到海外去。那即使你提供了英文版，就是在文化差异的情况下，你也很难知道说，我今天可以马上观察出我的在美国的使用者的使用的习惯是怎么样，马上做优化跟改善。然后再来就是很吃语言的能力，就是你今天是不是可以很流利的沟通，然后可以很快速的吸收新的知识。我觉得这是文化跟语言上面的点。然后我觉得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问题是，我觉得 programming 只能以英文撰写的情况下，英语系国家会维持强势蛮长一段时间，因为它的学习速度就是比较快，他在读相关文件或相关学习资料的时候，就是会比较顺手。就是台湾软体产业跟国外软体产业，我觉得还是会有一个这样的落差，所以我自己认为提升语言能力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。像刚刚讲到，我觉得可能是台湾工程师的一些劣势，那有没有一些是优势是我们有？我觉得还是有啊。第一个是我们的地理位置，我觉得很优异。假设我们是面向全球的软体，那台湾的优点是我们比较容易出口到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，只要我们刚刚讲的条件是具备的。所以今天输出日本，我所谓的输出指的不是说我今天要 dominate 日本的某个市场，而是说以我们自己的角度而言，比如说我们8%的使用者在日本，我不会觉得说我 dominate 了日本这个市场，但是它 generate 足够的 revenue， 这件事情我觉得是相对比你在其他国家要来的容易做到的多。因为应该说台湾的特殊文化跟地理位置，还有我们的族群，我们比较容易去吸收说不同国家的文化长什么样子。我觉得这个蛮有趣的，就是以前就会讲说台湾很包容很多元这件事情，你不会觉得它怎么样，或者你会觉得说这还好吧，就是自己想多了吧。但后来会发现，没有台湾对于异国文化接受程度真的是非常非常之高。我觉得是真的很高的。我觉得我们对于不同国家文化的吸收是可以，就是让我们变成更好的软体开发者的。这个我相信是。然后我觉得台湾人吃苦耐劳当然也是一个。就是对啊，因为毕竟就是软体是数学嘛，所以花很多时间去学习，然后投注在上面，你获得的 feedback 一定是比较多的。我另外有一个朋友，他们也是做软体相关的，他就是讲说，台湾人的薪资真的比较便宜。他说这也是一个很大的优势，他没有办法，因为我们就是在做全球的市场，我们就是比较便宜，所以你更容易活下来。对，这个我觉得是软体产业的优势，不是工程师的优势。对，因为作为一个产业而言，我们的人力比较便宜，可以视为一个优势嘛。但作为工程师 individual 来讲，好像就不是了。这两题我会分开来讨论。同意。那当然，如果我讨论软体产业好了，那当然也有蛮多软体公司是它可能比如说 headquarter 在矽谷，但是它的开发团队可能在台湾。台湾的分润就是可以比较长，台湾的物价比矽谷低。对，但是软体毕竟还是要服务人。那如果你的底面那一端就是不在台湾的话，那我觉得还是会有问题。概念是这样啊，这个薪资比较低，对于软体工程师来讲。比较说，那我今天比较容易学习进入这个市场去学到新东西，但他如果要更高的配，那当然台湾厉害的软体公司是一条路，然后或者是当然很多人就出国，这也是一条路。那我好奇，就是你现在还会推荐一些新人去入行这个软体业吗？会啊，我觉得我喜欢软体业是因为，虽然我前面说我认为软体不是魔法，知道说软体不像魔法那样是你没有办法弄懂的。但我认为软体就是这个世界的魔法，那些我们在科幻小说里面看到哇好像不能实现的东西，事实上都是有可能透过软体来实践的。软体产业一方面是我认为它现在虽然竞争比较激烈，但是我觉得对于未来的创造性来讲，我觉得还是非常非常的多。然后软体是一个我觉得是 exponential 成长的，那因为 AI 也是软体啊，你要如何去透过新的技术，然后去创造新的东西，我觉得软体产业也是一个迷人的地方。那我好，最后有一个算是我个人问题，就如果你现在去回顾当时就是创业的一开始的这些愿景，你会觉得你有达成吗？应该说我是比较追求热情的人。创业的初衷，我其实想就是要把有趣的事情结合，就是生活上的东西。所以从这个角度看，我觉得有。所以我一开始问说，
最喜欢什么产品的时候，我选记账程式，因为我看得到我的使用者，我就看到大家慢慢因为使用记账程式累积记账习惯，我很开心啊。对啊，每次得到这样的 feedback， 我都觉得很爽啊，就是这很爽啊，真的很爽。OK， 好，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微凡精彩的分享。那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，不要把它分享出去，或者点这个地方看其他相关影片。那么今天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我们就明晚再见喽，拜拜。